钓鸭嘴鱼要用 4.5 至 5.4 米的鱼竿，钓钩的钩柄要长一些，鱼线也要粗一些，不然会被它咬断。通常用小鱼小虾作为鱼，一旦有口要迅速收竿，以防它逃跑。这种鱼学名是美国赤吻鲟，属于大型淡水经济鱼类，其食性能力强，而且生长很迅速，性情也比较温顺，主要以浮游动物为食。